等一下，好不好看？不告诉你们，可是全台湾唯一一个动态的楚灯秀，真的是做得非常的精彩。嘉丽，谢谢我们的朱生老师，我们特别邀请到这资深的一个古文老师，罗当旭让老师，我们是一个掌声，谢谢我们的罗当旭让老师。2023中台湾原创晚会呢，世界的晚会当中。